我就是吃好药之后我就没有了，我就自己走了，没有按掉。好啊好啊，那你赶快吃，我已经开始了。但是过敏，酷酷嫂，然后明天要开学了，那是故意酷酷嫂的吗？啊，是故意酷酷嫂的吗？没有。你开学的东西还没整理呢，等下来贴签名贴。我是说要1包卫生纸，我先帮你带2包卫生纸，然后还有杂志架，杂志架我再翻姐姐的给你。好了吗？没，只吃2颗。好，那你看，那你看能吃几颗就吃几颗啊。可以吗？可以啊，你才吃2颗最小颗的耶。对，因为这边转子。还有一个大颗的。好，来吧。那张小雪手机已经过热了，赶快。好，你直接走开，你进去好不好？我在收东西，我在帮你整理要开学的东西，我进去要干嘛？你赶快吃啊！好。好了。当然是另外一部分。对，现在是另外的，那只吃了平常要吃的，然后还有晚上要吃的药还没吃。第2次，他说他要一鼓作气把它吃完，是吗？这是吃睡前的药。2颗了。好。3颗。自己慢慢把它吃完。真的过敏真层层。最后这颗很难。饮料吃够了。把这颗很像维他命 C 的推下去。好，加油。最后一颗，加水。自己加水。好。
新闻的还没还呢。你早一点拿去还。那拜拜。啊？吃完了。嗯。拜拜。拜拜。